天涯此时共明月，皎洁堪与画之折。梦里扁舟一夜渡，涉水月山两仙河。清清若润，谁家桃花迎新露？袅袅婷婷，沐风斜香入绣楼。那时人间芳菲，他走过小楼，言说三月杨柳风正好。可是公子好糊涂，春风拂面怎及他眉眼温柔？他领斑驳的旧时戏台上，谁家儿郎梳了水袖，扮作红妆，咿咿呀呀，静静的以人哼唱。那再也回不去的繁华声响，那再也等不到的软情姑娘，老去的戏台依旧深情注目着他的青石小巷。可我千百次转身回首，却再也望不到明眸乖巧、波弦起唇的你。风月飞昨，戏台飞昨，到如今，独留我为你一声浅斟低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